小姐姐，我们是新改造，有没有人说你像鞠婧祎啊？4000年美女鞠婧祎，是不是还可以帮我找男朋友啊？大点牙蓬卷棒造型，喷雾定型。化妆老实卡粉假白，试试这款养肤精华粉霜，987个出风孔遮瑕好，还没妆感，多次叠加也不卡粉。鞠婧祎同款造型完成。第一个市场的，他就在那家店。那家店我没看到有帅哥。可能今天不在吧。哦，那，哎，今天好漂亮。就是他，很赞啊！你搞什么？